好，谢谢主席啊，主席可以先请请一下署长吗？请沈署长。是赖委员你好，署长你好，这个你刚才我看你今天大概都是讲这个国光石化了哈，这个是我们先提一个另外的东西哦，跟这个就是最近说北海岸植物遭到辐射雨的污染，那么原能会昨天正式宣布，首先首度在北海岸的野草跟树叶的样本测得 2.3 到 4.88 贝克微量的辐射物质 .131， 这个环保署怎么看这个事？哦，我想我们是在饮用水部分呢、啊、就是被分工上需要去注意的啊，那所以目前的分工啊，就是原能会针对这方面的监测，然后水污染是你这里管的不是、啊？饮用水的部分。对啊，那因为这个会整个这个影响到翡翠水库410万人。对对对对，所以我们跟翡翠湖管理局呢这部分的工作都有密切的联系，他们在事情之后也有采样送给清大核工系去分析。最新的资料是你们最新的资料基本上都是在环保署，对，你管饮用的嘛，所以你是你都没有检出有超过这个背景的情况，所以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是，所以这个不用太担心，是啊，最新的是4月1号，4月3号也采了样，对，4月1号的已经出来结果没有问题了。4月1号，可是昨天的4月6号有查到、啊。4月3号的没有问题啊，4月6号。4月6号有啊，昨天有、啊。4月6号啊，我们还不知道哈、啊，还不知道。原能会昨天查出来的。那是原能会是吧、啊？那是在另外的地方嘛，你说北海岸那边是吧？就是靠近叶子回水水库啊。哦，靠近回水水库啊。对，北海岸、啊。我们会再去 check 它最新的 data 啊、哦。什么时候最快给外界再安心一下吧？好、哦、，OK， 好。啊，好，今天可以马上联系一下，今天可以吧？哈，去查一下吧，因为今天人家帮你弄这么大在，在讲这个东西，而且学者来讲的话很紧张啊。好，很多的专家学者提出来说，这是影响到超过400万的北部的人他的饮水的安全的。我觉得这个啊，就去看一下吧。好，国光石化到底你对国光石化这个，我想你刚讲的，就是整个来讲，我们看到国光石化是。在苏贞昌当院长时候所拍板定案的一个投资案，那现在看起来他这个也大言不惭，大力来抨击这个事情，你不觉得你有什么话语来形容？你不要讲什么理性，什么理盲滥情，这个人家用过的，你要不要用你的话形容一下？你对这样你的感觉是什么？感觉很不好啊，感觉非常不好，是形容一下吧，形容一下啊。形容一下吧。我以前怎么讲呢？就是说了，我过去在台北市辞职的时候，我在这个典礼上我就说，是这个民主社会的三大危机啊。第一个啊，很多是只有选票没有是非了啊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啊，媒体报道谁讲了什么他就报道什么，就是报道事实，可是他讲的可能就是根本就是一个谎言啊。那第三个呢，很多在这个议会场合他把你白的说黑的，黑的说白的，那你自己去澄清，澄清不了是你无能，啊，嗯，对，我想这就是我觉得、啊、现在这个社会，不过一个开放社会还是必要的，啊，虽然是这样子，民众心里还有把尺，啊，因为言论的自由各方面的自由之后，大家还是会最后会发现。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苏贞昌讲的是谎言，苏贞昌扭曲事实，是吧？很多场合，很多在小地方都说谎，像好上次，我们知道，郑哈郑什么郑。我上次去告他，我还要告两个人啦、啊。郑文灿，还有一个是蔡其昌、啊，我现在告他。现在告他，因为他说谎。说什么谎、啊？针对那个中油空污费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哎、那时候不是说中油 A 空污费，哦、啊，那我就说，事实上是当时蔡其昌不是苏贞昌院长的时候拍板定案的，那个时候的定的公司错误嘛，对不对？那网报登出来之后，第二天呢，郑文灿就对外面说，他说、啊、这个马政府 A 空污费啊。这个民进党是动涨油价，不会去占老百姓便宜。那你环保署在睡觉，执政两年，今天才说公司错误，你看看，明明是他们自己那时候决定的事情。他说我们 A 空污费啊，所以你告了郑文灿跟蔡其昌。然后蔡其昌讲什么？他说啊，这个什么？你们这个现在政府执政两年没有担当啊，一发现错误就推给前政府。
所以你现在准备告苏贞昌？我已经告他了。不是，你也告苏贞昌，准备告苏贞昌。哦，苏贞昌倒没有，我是告他们两个说话。还没那么严重，苏贞昌的情况。因为他没讲啊，是他的一个蔡其昌是他的发言人嘛，那是认为他们两个在报上讲的嘛。那对，可是苏贞昌也很清楚，说谎啊，这他推动了，他现在来讲一直。所以我说，这样公然说谎，一个要执政的人公然说谎，说谎是不对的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诚实是最重要的，这个社会就是要诚实，就是要发现事实。所以在未来，任何人在引述错误的数字，污蔑环保署，特别是污蔑你，一定告，是吧？那看的情况，他会不会更正？因为我要他更正，他不更正嘛，所以我只好告他。到目前为止，苏贞昌讲的话有没有讲错？事实上看起来是那时候他们就已经决定要搬到彰化嘛。哎，对，对呀、啊。然后呢？但是他说是国民党政府决定的、啊。我就错了，所以你应该去告他、啊，不是？哦，那因为那不是我的问，在我这边呢、啊，那是国光石化或者经济部的问题啊。决定彰化是苏贞昌决定的，他当院长时候决定的。那个时候，对。对啊，我们清楚，跟数字很清楚。那时候行政院长，而且是核定重大计划，这不是他一句道歉就没有了。你要讲清楚，要跟人家讲。那时候你为什么核定彰化呢？这些问题，监察院讲的问题，难道那时候都没考虑到？那时候都没有，啊，现在才有。现在监察委员比较英明，现在才有说、哦、这个地下水的问题，什么不适合，什么这个海豚会转弯不会转弯的问题，现在以前都没有，现在核定了。然后现在好意思，这个苏贞昌好意思要大言不惭来这里反这个东西吗？我觉得很奇怪，这种东西。你当初当行政院长，不是一句道歉就没有了？你说我道歉了，我现在开始反。我想当然他如果发现了新的事实，他要去反，他还是有权利反哈。对啊，可以啊。但是不能把过去的这个事实扭曲的讲，对嘛？或者颠倒的讲。就是你要说啊，那你要先道完歉，不是道歉就完了？你一定讲说，当初我是根据什么来做的？现在发现这个上次的数字是错的，上次评估报告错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应该反对。你按你讲，你就觉得对社会有一个说服力。你不是啊，我以前对以前的抱歉啦，拍谁啦，啊，开始反对，咁用安呢？这个一切都是口水政治哎。我们这么一个重要的，这个是政府，这个政府是要连续连贯的啊。这个我看今天的是民进党讲说，哦，现在是国民党执政，你要盖棺承受，没有错，盖棺承受讲逻辑讲出来嘛。讲个难听一点，现在在帮民进党擦屁股啊，变这样子啊，现在变这民进党造的孽，国民党来收啊，变这样子啊。如果决定在彰化这个地方是大错特错的话，那原始就是民进党，这不是推啊，这是事实啊，讲事实嘛，讲公道是国民党替民进党来善后，是现在的政府替旧的政府在善后，我这样讲持平吧，是对不对？我来善后，你怎么会这样子箭头指责这样子？奇怪了，我们觉得很奇怪，这个社会没有公理啊，没有天理啊，对不对？当然政府要盖棺承受没有错，现在就是盖棺承受嘛，所以遭到各界这样子的一个指责。但是最没有资格指责的是苏贞昌啊，老实讲啊，怎么有资格在这样指责人家呢？让人家看起来觉得是只要选举到了可以这个地方有选票，这个地方声音大一点，赶快的靠到这里，那个声音大一点靠到那里，完全没有。我觉得国光石化的环评哦，它是一个何等专业的嘛，我们让专业讲话嘛哈。但是老实讲，我要对环保署有要低估啊。你们为什么环评可以拖这么久呢？我想这是互动的过程了哈、啊，因为有些东西就是它必须要补件的话，它补件的速度会决定我们的时间，所以有相当的时间都是国光自己。那、啊、现在不是规模就要缩小了吗？缩小，所以因为一缩小，你的动作就牵涉到很大的资料的变更。啊，重新的一个整理啊，所以他需要的时间比较长。所以你看，一月三十一号完了之后，到现在他补正的资料还没有进来啊。从环评现在已经搞多久了？请问你国光石化？哦，一年多了。啊，对嘛，这个正常吗？我想那么大的案子哈、啊，那怎么现在变小了？比规模变，像规模第一，如果缩小规模剩多少？规模剩多少？四分之一、五分之一？不是，面积来说的话，现从原来的3000多，现在变到2000嘛，嗯，六成多一点点，哎，六成。那你是赞成？我看你说你赞成，说第一期在台湾，第二期在国外，你赞成这样子吗？我没有这样的表示。我看中央是这样写啊。我没有这样的意见表示，我说完全要尊重环评的这个决定，因为制度嘛，你21个环评委员，他最后做价值判断。可是我记得很清楚，你
前几天就讲过，公开讲，你说是地球村的概念，哦，我们不要的不应该给人家到别的地方去。对对，所以这个是矛盾的，你讲没有错，矛盾不是矛盾啊，因为它盖不盖还有很多的条件，我只针对其中一个条件讲，这二氧化碳的问题。二氧化碳你说它是高污染，你要说把它赶出去到外面去的时候是不对的，因为二氧化碳全球在哪里都一样，都造成地球的问题，而到那个国家它不去管二氧化碳的时候，不知道对地球更不好吗？如果我这边二氧化碳本来管得很严的时候，我的环评要求很严的时候，你把它赶出去，然后接受不更松的管制的时候，这地球是不好的，是吧？所以你不如把它放在国家，这里国家我们国内好好管。那你这样讲，言下之意就是国家说不要做了嘛，然后抢。哎，那你的意思就是国家说就砍掉就好了嘛？因为你不能到国外去，他只做地球干嘛呢？就这个意思啊，所以我说你讲话情况矛盾了，不是矛盾，天天讲的跟人家讲的不一样。德国去访问的时候，德国就告诉我们这样的说法。哎，为什么在欧盟有所谓的碳泄漏条款？所谓碳泄漏条款，就是为了他们，因为在全球还需要的那个工业的时候，他如果你把它因为竞争的目的，他迁到国外去，反而造成整个地球的二氧化碳增加，哦，所以他在让他留在这个欧洲的时候呢，你给他是要他减碳。但是给他很多的优惠，让他会留下来。你同意吗？留下来。不是，你同意德国这种做法吗？这是正确的做法，因为那这个做法你就不应该讲那个话啦，就是。那你就是应该要留在台湾，我们管好，不能够给他 CO2 这么多，你管好，你有能力管。对，去别的地方管不到。没错，没错。这两天就是这个意思啊，不矛盾啊。你为了全球要减少二氧化碳，对不对？你给他放出去，他二氧化碳乱排的更多。今天你在回答一些委员，今天中央社里面的很清楚，很清楚，环保署啊，你同意说这个第一期国共。